Hello，大家好，我是赵新鲁。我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段故事，就关于我这一路走来的学习历程，还有生活点滴。那首先感谢这个 IOH 能提供这样子的平台，让全国高中生能够看到各式各样不同的这个学习历程，能够参考别人的所走过的路，然后能够开辟自己的新道路。那也感谢这个赞助商能够赞助这个这么棒的一个计划。那我今天的分享呢，主要分成六个部分。首先，第一个部分呢，我先做一点引出大选。首先，我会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自己，然后分享一下我在高中时期的一些点滴，然后在高中升大学的时候呢，面对这个人生的转捩点的时候所做的一些抉择。然后第二部分呢，我会介绍我现在就读的学校，也就是国立台湾大学。那再来第三部分，我会介绍一下我就读的科系，也就是台大大气系。第四部分的话，我会分享我在大气系所修习的一些课程。那因为在台大所修的课程，大概就分成三种，第一种叫必修，必修就是我们本系相关的一些专业科目。那第二种的话就是选修，选修就是我们系上的一些辅助的课程，或者是外系的一些课程，我们都归类成选修。那第三种叫做通识。通识课程的话，就是属于一些比较基础的课程，那有很多方面啊，像是艺术与人文啊、历史方面，或者是哲学啊、自然科学或生命科学等等。那每个人呢，就会依照自己的兴趣或自己的偏好去选择一些自己喜欢的通识课程。那因为这个通识课程呢，每个人偏好的兴趣都不太一样，所以我今天的分享呢，不会把重点放在通识课程上面。我会把重点放在我们本系大气系的一些必修和选修课程上面，来方便让大家了解我们大气系到底在做什么事情。那在第五个部分呢，我会分享一些比较不一样的经验，像是我打工的经验啊，还有我在社团的经验，啊，或是我到海外教育参与系上的海外教育计划的经验，还有我去实习的经验。那最后一个部分呢，我会分享我这一路走来的所获得的收获，还有一些感想。那首先呢，就送各位一句话。那这句话呢，也是我自己个人所追求的一个，算是一个目标吧。就是说我不会去追求说我能够活得多么经典，能不能够被记载在那个经典上面被传唱下去。但是我至少呢，希望自己能够活得够精彩，活得有意义，并活得有价值。那我先做一点简单的自我介绍，我叫赵新鲁。那我在2001年的时候呢，从这个板桥高中，也就是俗称的新北一中毕业。那我预计在明年2015年的上学期会从这个台大毕业，取得学士学位。那肉眼尖的人可能就发现了，哎，2015年跟2011年好像差5年哦。难道我大学念了5年？没错，因为我要延毕。那其实4.5年的。那至于为什么要延毕呢？我在待会的分享也跟各位做一些解释。那首先呢，我想要介绍一下我这个背景的图片。这个背景图片是我一个同班的同学所拍摄的，那非常的漂亮。图中的这个建筑物呢，就是我们大气系的系馆。那大家不要紧张，我们大气系不是一个违建的危楼，不是它不是建在那个池塘的中间。那为什么它周围会被这个水所围绕呢？它其实是今年7月份，在7月1号梅雨季的时候，然后当天因为下一场大雨，那下大雨，下完雨之后呢？那我同学所拍的这个照片，那因为我们系馆前面的地势是比较低洼的，所以呢，当时就淹了起来。那所以我们当时大家开玩笑说，我们不需要到国外也能够体验在国外威尼斯游学那种浪漫的感觉。殊不知，只是因为我们台大这个排水系统比较差一点。那所以，大家可以知道这个大气科学其实非常有趣的。因为这个大气呢，天气千变万化。那其实大气科学呢，算是一个很新的学科。那而且全台湾只有3所学校有大气科学系。而且近年来，因为这个全球暖化啊，还有这个气候变迁的议题，让这个大气科学还有环境的议题越来越受到重视。但是其实我相信，还是有很多人并不了解这大气科学系到底实际在做什么事情，然后将来要往哪边发展。所以我希望能够借由这次的机会呢，让大家了解我们大气科学系的一些所作所为，然后还能够分享我在台大大气系的一些学习历程和一些生活点滴。
那我是从这个板桥高中毕业的嘛。那当时我在高中的时候，我参加了学校的这个交通服务队兼仪队，就是要头戴那个钢盔啦，然后身穿这个礼兵服，然后穿礼兵靴，手上扛着一把重达3、4公斤的那个鱼枪，在那边甩来甩去，非常的帅气。那大家应该知道这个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所以我们当时在高一的时候呢，几乎每天放学之后都要留下来练习，练习到大概6、7点。那当时我们最重要的一个乐趣呢，就是练习完之后，跟其他的队员啊、好朋友啊，几个人去附近学校附近的这个网络咖啡馆去喝喝咖啡啊，没有啊，就去打电动。那我们一般的话都打个3个小时，那所以打完之后呢，刚好大概就是10点多，跟其他人补完习的时间就差不多了。因为当时也没有，我自己也没有养成什么良好的读书习惯，所以呢，当时在班上的成绩大概就30几名，然后掉车尾，就是蛮凄惨。不过这个参加一队，虽然说很累很辛苦，但是他不只能够学到，他可以学到很多东西，不是只有在那种课业上学的东西，我们也可以从中学习到一些我们可以磨练我们的意志力啊，磨练我们的耐力，也增强我们的体力。所以后来我在高二、高三的时候，因为当时我对人生有一些新的体悟，那所以对未来会有点彷徨，那就开始想要认真读书，能够让自己有更好的未来。那刚好因为参加一队，让自己有更好的体力、更好的专注力，然后就能够更专心的准备读书考试。然后后来在高二、高三呢，成绩又突飞猛进。高二的话，大概就进步到大概前10名吧，然后高三可能就进步到了前3名，就进步得非常非常快。那这张照片的话，是在我大二的时候，因为当时我读北部学校，所以我就担任我们一队的这个教练。啊，这张照片是我大二当那时候校庆结束后跟学弟妹所留的合影，所以看得出来我们一队不只是非常的拘谨，那也其实也非常的私底下非常的活泼，非常的青春洋溢。那后来到高三考完指考之后呢，因为当时我对于未来要读什么科系啦，或自己的兴趣其实还没有真正的找到，所以当时在选填科系的时候遇到了很大的挫折。那所以说，那当时因为我考的分数还算是还不错啊，就是还蛮尴尬的。如果选台大的话呢，我们没办法选那个最顶尖，然后最热门的那些科系，大概只能选到中间或一般的。那如果说我选其他学校，像是青交城的话呢，我就能选到一些比较热门的科系。那所以说，当时在选择科系的时候非常非常抉择。那后来因为我爸爸跟我说一句话，就是说，既然如此的话，你就选台大吧。因为如果你进了台大，不管你读了什么科系，至少你都是在那个行业里面最顶尖的那一群人。那后来听听，好像没有道理。那后来我就听我爸，那我后来就选择台大。那其实我们在一般在选科系的时候呢，会遇到一些迷思，就是说我们在选填科系的时候，要依照自己的兴趣还是依照自己的能力呢？那其实我觉得正确来讲的话，应该要依照自己的兴趣，因为与其未来做一些自己不喜欢的工作，做一些自己不喜欢的事，然后或即使能够赚很多钱，但是我觉得倒不如做一些自己有兴趣、非常喜欢，然后做得非常快乐的事情，那我觉得这样是比较有意义的。那其实我觉得在高中的时候呢，对于一些大学的科系啊，然后未来的发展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是非常的不了解，因为资讯实在是太少。像我高，所以就很多人在高中的时候呢，可能就会把自己可能表现比较好的那些科目，就认为那些可能就是自己以后的兴，自己真正的兴趣，然后以后要发展的方向。那其实我觉得不一定。像是我个人经验的话，我在高中的时候，我物理科表现还不错，那所以当时误认为说，觉得物理方面是我可能是我的兴趣，然后未来要走的方向。那其实我真正对于这个物理学并不是非常了解，只是因为我写那高中的题目呢还蛮拿手、蛮在行的。但是真的理解跟物理学方面的话，我觉得我并不是非常的理解。
后来发现。那所以说，好险我当时没有进这个物理系，不然我觉得我可能这大学的生活就被埋没在书堆里面，然后就没办法过得像这样现在那么精彩了。那所以我就这样子进入了我人生的下一个阶段，台湾大学。那台湾大学呢，其实就是我们台湾莘莘学子梦寐以求的一所梦幻大学。每一个高中生在高中的时候都一定做过一个共同的梦，就是梦到希望自己能够以台大学生的身份走在台湾大学的椰林大道上，昂首阔步那种感觉。那其实我的大学读久走多了，其实后来发现，其实也还好。而且另外，我们台大校舍校区是非常广大的，所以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呢，从教室之间跟教室之间的距离也是非常远，所以我们一般通勤的都是利用脚踏车去通勤，所以其实没有多少人在走路，所以醒醒吧，别再做梦了，没有人在走路，大家都骑脚踏车。那另外这张图的话，是我们台湾大学校门口的一个照片，它看起来非常漂亮，非常气势，非常磅礴。也欢迎大家以后有机会能够进来台大读书，然后来逛一下校园，来，因为台大资源是非常非常的多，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够来共同享受这个非常丰富的资源。那当时我在选填科系的时候，我当时就把那个台大最高分，然后填到最低分，然后扣掉一些我自己没有兴趣、不喜欢的科系。然后像是一些什么生物方面的科系，我把它全部把它删掉，全部选一些二类科系。那当时我做那个落点分析的话，我落点那边大概在那个台大土木系的附近。那我后来想想说，哎，土木系应该不错啊。那所以我就后来就没有去多想什么，那我就跑出去玩啊。然后来等到放榜那一天，就要通知说，喂，哎，你上那个台大大气系啊？什么台大大气系？大气系是什么东西？这其实我当时高中的时候，对大气系并不是非常了解，所以其实当时还误读了好一阵子，所以现在看起来，我就是这样懵懵懂懂、误打误撞的走到我自己个人觉得是对的路。那也希望大家不要像我一样这样迷迷糊糊的，能够趁早找到自己兴趣，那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建议大家呢，能够多参加像是台大的杜鹃花节啦，或者是政大的这个什么包种茶节这些介绍科系的这种节日，大家可以去多看几个科系，去多了解每个科系它未来的发展啊，还有你在大学中会学到什么东西，然后多接触一点，然后能够方便大家找到自己真正的兴趣。那所以我就这样子懵懵懂懂进入这个大气科学系。那这个大气科学系呢，其实是一个非常夯的一个新兴学科。尤其是近年来，因为这个全球暖化啦，还有一些气候变迁议题，让这个大气科学系越来越受到重视。那这大气科学系呢，这张图片就是我们大气科学系的一个我们系馆前面的这个招牌，大家可以认识一下我们大气系的环境。那这个我们大气系到底在干嘛呢？相信一般人很多人都觉得，对我们大气就两个想法嘛。第一个，你未来会不会当气象主播？第二个呢，你会不会到这个气象局里面工作？当然，我常听的这两个，没有其他的。那其实我们大气系的话，未来的发展，我个人觉得是还算蛮广泛的。那尤其是大气系现在越来越受到重视，它发展我觉得是越来越好。像是因为现在大气系的发展越来越好嘛，所以现在是未来可能未来发展有很多是继续从事学术上的研究啦。可以到国外或国内的一些研究的单位去更深入的去研究大气科学这一块，那或者有些人是直接去就业的啊，像是可能有些人去当那个可能是银行局啊，一些机场一些塔台的工作，或是有些人也直接去开飞机的当机师的，那或者是现在民间有一些新的那个天气风险公司，那最近也蛮夯的，那也可以往这边方面发展。那或者是一些跟环境相关的，其实跟环境相关的就跟我们大气系有一定的关系。那另外的话，也可以到那个中学去当一些中学的地球科学的老师。所以我个人觉得大气系的那个发展还蛮广泛，所以大家千万不要担心。
那虽然说我们叫大气系，但是台大大气呢，其实一点也不大气。因为我们一届大概就是三四十个人，就一个班而已，所以我们这样子，我们规模算是还蛮小的，算是比较规模比较小的系。那即使如此呢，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但是我们的系呢，该有的都有，该有的活动呢，该办的活动，然后或者是该有的球队、系队都有，该有的组织都有，只是我们这种比较小的系呢，就多了一种比较特别的温馨的感觉，所以其实也还不错。那像这张照片的话，就是我们每年都会举办那个我们属于我们自己大气系的大气之夜，那我们就会有很多人在上面进行一些表演啊，展现我们自己的才艺，然后供我们系上或者是外系人进来参观。来观看这些表演，那像我自己也参与了蛮多的表演。那另外我也参加了我们系上这个篮球队。那因为像篮球这个运动呢，从事篮球的运动的人口是非常非常多的，所以一般我们台大这个篮球的比赛呢，前几名几乎都是属于那种规模比较大的系，人比较多的那种系。那所以像我们这种小系呢，就比较吃亏。但是即使如此，我们还是非常的热血。我们就是一群想要以小虾米的身份打败大猩猩的热血青年。那其实我们西篮球队虽然说我们人数少，而且我们在身材上也有一点的劣势。因为像我个人的话，身高就在180公分左右，那我是扛我们球队里面的中锋，所以出去外面比赛，就通常我们的个子都比较小一号。所以还蛮吃亏的，但是我们还是非常努力啊。像今年我们台大杯就进了复赛，但是后来遇到那个最后台大杯的亚军，所以我们就止步在这个复赛。另外像李苑杯，我们今年也进了4强，所以我们其实还是非常热血。那这张照片的话，就是我们大概是我大三的时候吧，在那个大B 杯结束后。大地杯是我们每年都有一个很重要的比赛，就是以全国地球科学相关科系所共同进行的一场比赛。那当然项目有很多啊，不止篮球，有垒球，还有其他很多的球类。那其中这个就是我们那场篮球比赛结束后，我们后来打到第二天的复赛，可是后来一样就输了。那后来所拍一张合照。那另外我同时有参加我们系上的垒球队。那相较于这个篮球队的话，我们垒球队就算是非常传统的一个强队。像是我们这个照片的话，就是我们大概是我大二的时候，还是大三的时候，我有点忘记了。反正就是我们在台大一场杯赛拿下了全台大的冠军，这是我们垒球队的话是传统的强队。所以不要看我们这大气系，虽然规模小，但是我们的系队个个都是非常厉害的。那接下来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台大大气系所修的一些课程。那台大呢，这个资源非常非常的多，那课程呢能够选择的课程也非常的多，就台大就像一个充满知识的宝藏，啊，就让大家进去里面挖宝。那我大一的时候呢，就因为我当时对大气科学还没有真正的产生兴趣，所以我就懵懵懂懂的。来度过我大一。那大一上的时候，我们大气系只有一门必修，就叫大气科学概论。那因为我们大一的必修其实还算蛮多的，总共21学分，要修什么微积分啊、普物啊、普化啊，然后还有国文、英文的共同必修。而且我们普物、普化还要分别还有实验，实验课的话，这种就是很超很累的课，只有1学分，但是有3堂课。所以其实我们大一的时候课表其实都满的，但是真正是跟大气科学相关的就只有这3学分这一门课而已。所以其实很多人在大一的时候对于大气科学系，如果没有产生真正兴趣的话，如果本身没有产生真正兴趣的话，可能会觉得大一大气系会觉得非常的无聊，非常的无趣。所以很多人在大一的时候结束之后就想要转走。那其实我这样子撑过来，觉得说其实只要撑完大一。到大二之后，你就会进入到真正大气系非常有趣的一些课程，进入大气的世界。
那到大二的时候，我其实到了大二的时候才真正对大气科学有产生兴趣，所以我在大二的时候就投入了大气科学的怀抱，成为热血的大气儿。那对于大二的那个必修课呢，我就只有一句话，就是很多很多的必修课。不过这样子也方便我们能够建立我们对于大气科学的一些理论的基础。那同时我们在大二的时候也修习了很多，像是一些程式方面的撰写啊，还有一些应用数学，就学这些比较属于一个工具类群的这种科目，就方便以后我们在做研究啦，或者我们自己在念书的时候可以使用的一些工具。像我们可能以后大三大四会用到很多那种一些方程式的推导，那我们学数学就有帮助。那因为我们另外我们大气科学呢又需要这种资料的处理啊，然后要把资料输到这个模式里面去给它运算，所以我们要学习这怎么如何打程式或看懂程式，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些工具。因为我在大二的时候也选了一堂我们大气系的选修课，叫气象新闻传播学。那这样科目呢非常有趣，是由我们台大毕业的学长，就是现在那个气象主播熊台玉所开的这个一门课。那这门课当中呢，他会分享他从事这个气象播报人员所发生一些有趣的事情啊，还有要如何准备啦，如何去朝这个方向迈进，还有这些人员他必须要做什么事情，那可以听到很多很有趣的经验分享。那在这个学期末之那个学期末的时候呢，我们会分组，然后每组都要拍一段我们自己制作的这个。气象播报的影片，那每个人就可以认领说，我想要当导播啊，我想要当这个弄字卡的，我想要弄音效的，我想要弄字幕的，想当摄影，我想当气象主播，那我当然就选气象主播啦。那是因为后来经过这堂课，我对于这个气象主播、气象播报这一方面，产生了蛮大的兴趣，也产生一些憧憬。也希望未来有机会能够成为这个气象主播。那到大三的时候呢，我就会开始对未来有点烦恼，开始会思索说未来的出路该往哪里走。那同时，我们大三的时候会接触到我们大气系最专业、最重要的两门科目。首先，第一个科目的话叫大气动力学。这个大气动力学的话呢，顾名思义，动力学。那动力学的话，跟我们高中学的这个运动学其实有很大的差异。高中学运动学呢，物理学运动学，单纯只是讨论这个我们物体的运动，但是我们不会探讨说它怎么会这样子运动的。但是这个动力学呢，我们除了要看它怎么动之外呢，我们还要探讨说它为什么会这样子运动呢？我们探讨那个原因。所以这个大气动力学呢，就会以这个动力方程为这个出发点。来切入，然后去探讨这个天气现象为什么会发生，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门科目。这门课呢，它同时也运用到我们以前学了很多的数学啦，还有很多程式啊，学到很多一些大二或大一学到一些基本基础的理论，那这个是非常重要，算是一个整合性的一个科目。那另外一个叫天气学，天气学的话，它就不太一样，它是以这个天气现象来当做出发点。然后去探查为什么会这样子发生。那我们在天气学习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会看很多那种天气图，然后除了我们一般常见的天气图，像卫星云图啦、雷达回波图之外呢，我们也会看很多各种气象参数所画出来，然后在各个不同气压层的一些天气图，像是温度啦，或者是湿度啦，或者是气压值，然后或者是可能还有叫涡度。等等，很多很多的气象参数的天气图，然后我们就探讨说，在这样子的情况下，为什么这些天气系统会发生？那我们就去分析，然后去研究。那这个天气学其实跟这大气动力学是相辅相成的，我们在天气学当中也可以去佐证这个大气动力学它的一些动力的方程，就它们两个系是环环相扣，这是非常重要的两个科目。因为我在大三的时候呢，我还做了一个很重要的决定，就是我修了教育学程。那我个人本身对于这个
教育当老师这一方面其实也还蛮有兴趣，因为从高中的时候就有点好为人师，就是蛮喜欢教别人一些解题，或教别人一些功课方面。那我觉得，因为把一个人呢从不懂，然后教他懂这个过程当中，我觉得非常非常有趣，而且最后如果成就达成的话，我会觉得非常有成就感。所以我后来学就所有的教育学程，希望未来有机会能够到这个高中，当这个中学的地球科学的老师。那另外大四呢，我觉得大四其实也是非常重要。其实很多科系很多人都觉得大四好像都没什么课要修，然后就很轻松，可以在那边耍废。但是我觉得大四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因为大四既然课那么少，其实你要把那个多出来时间呢，多更利用去规划你未来人生的一些目标，然后开始要去实践。那其实我觉得说，如果大四的时候不开始准备的话，对于自己的未来做准备的话，我觉得有点太晚。有些人可能只能到大四毕业之后才开始准备，我觉得那已经来不及。所以大四呢，其实就像一个通往未来的这个加速道，就像我们一般要到那个要上高速公路的时候，我们会经常交流道，我们在一个加速道上面先做冲刺，然后等到速度够的时候，我们再切到这个我们的那个高速公路上面。所以只是我们这个高速公路是通往未来的一个高速公路，所以我觉得大四呢，就像我们要就像一个通往未来的加速道上面做最后的冲刺。因为我在大四的时候呢，选了一门非常有趣的课程，也非常有意义的课程，叫大气观测实作。那这个课程的话呢，非常有趣，它是在学期末之后呢，当在上学期学期末，然后在寒假的第一个礼拜，那我们到那个南投的那个眉峰上面，就那个山上做那个大气观测。那总共修课人只有12个人，那我们会分成大概3组。每组大概4个人这样子，那每一组呢都会认领一些大概就是你要做一个简单研究嘛，就观测之后你要做一个简单研究，那我们认领一个大略一个研究的方向，那至于细部的研究的内容呢，都要自己去决定。那我们当时我们这一组呢就选了一个跟这个树塔有关的，那什么是树塔呢？因为当我在那边在山上嘛，那边山上它那个因为非常高，所以你那个树都要长很高才能够那个接收到太阳。那所以那个树长得非常高。那在这个树的周围呢，就建了一个大概20公尺高的这个树塔。那所以我们就在这个树塔这边研究高层、中层还有低层，还有气象参数啦，然后温度、湿度啦，或是等等，在高低层的差异，然后还有日夜的变化，那我们做一些简单研究。那这个树塔还蛮有趣的，因为我个人蛮好动，所以我就喜欢在爬来爬去的，像个猴子一样这样子。那当时我们就在这个树塔上面啊，还有中层跟下层，分别架设了3个气象站，然后架设气象仪器，然后观测高低层不同的那个变化。那因为这个非常高嘛，所以我们在高层的时候绑了一条绳子。你们看我的土，我在拉一条绳子，这条绳子其实就是绑在上面，然后在下面连接到一棵树上面，做了一个类似这样子那个输送带的这个，其实就是电梯啊，我们可以输送我们所需要一些实验器材啊，或一些工具，所以非常方便，非常有趣，一切都 DIY 自己做动手做，所以非常的好玩。那因为这个树塔非常高，所以我们也要穿一些比较保险、为比较避免危险的一些装备，像头盔啦，或绑一些绳索，那就能爬来爬去，蛮好玩。那像这个图的话，就是我们当时在最顶层所架设的一个气象站，那根长长的上面有一个，就架设一个气象仪器，它可以观测大气当中的像是温度啦、湿度啦、气压啊，还有风向、风速等等很多气象参数，那它就借由这个线路连接到下面的一个气象仪器。那这气象仪器呢，我们还架设一些简单的一些防水系统，所以机器都自己 DIY 动手做，非常有趣。那在研究过程当中呢，我们也可以应用到我们以前大一大二
甚至大三所学到的一些知识啊、一些理论，还有一些方程式，都可以应用在我们做一些简单研究上面。所以这堂课其实不止好玩，也非常有意义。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来大气科技的话，建议大家一定要修这门课。那接下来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些我比较不一样的经验。首先呢，分享一下我在大学时期打工的经验。那在大学时期，我最多的打工经验就是接一些家教，大概从大一的时候就开始接家教，那到大二、大三就接了非常多，这样大概一个学期可能都接个7个、7、8个左右吧，反正就接蛮多的。那在这接家教过程当中呢，除了就是能够练习自己的口条之外呢，也可以，因为我本身对于这个教学也蛮有兴趣的，所以也可以累积不同的经验，然后学到很多东西，就是这个教学相长的概念嘛。其实这个打工呢，我觉得啊，建议大家一定要多方尝试，然后多累积不同的经验，就不要只做一单一的东西。那像我的话，除了接家教之外呢，我个人有到补习班打过工，然后或者从事其他，像是我可能有去帮忙人家搬一些东西啦，像我体格就适合搬重物，然后就稍微赚一点小小的一些外快。那或者是我在大一的时候，因为当时刚好有一个很重要亚洲的会议叫做 AOGS，就是亚洲那个海洋还有那个地球科学相关的一个会议。当年刚好办在台湾，那所以我当时就去担任他们柜台的一些人员。那我们就在柜台接待不同可能各国来的一些教授、老师跟一些大佬们，然后发名牌给他们啊，发一些资料给他们，然后跟他们用一点简单的英文稍微对话一下。那所以其实也学到蛮多东西，也非常的有趣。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又到之后实习呢。做一些不同的一些事情，然后能够打工，这些建议大家多方尝试，多累积经验。那另外还有参加社团，那因为台大的社团有非常多个，大概有1000多个社团，所以大家到了台大之后呢，社团的选择是非常非常多的。那你要参加几个，其实也没有限制，你要参加几个就参加几个。那重点是要好好规划自己在课业方面。还有市场方面，还有这个其他一些娱乐方面，都要把那个规划好，不然那个到时候搞砸的话很麻烦。那其实这个社团我觉得也非常重要，因为社团就像一个小型的社会，你在社团当中呢，就可以培养在社会当中的一些多元能力，像是在社团的话，可以训练一些像是口条啊，或者是你当一些干部的话，可以训练你的领导能力。然后你办活动的话，你可以磨练你的办事的能力，所以我觉得参加社团也是不错的。那我当时参加社团是中智，台大中智佛学社，没错，就是佛教性质的社团，因为我本身是信，个人信仰是信佛教了。那其实佛教是个人信仰嘛，那我们就在社团当中，除了办一些活动之外呢，你自己也会打坐啦，然后能够。就是我们的做禅修，做一些休息。其实过程当中的话，因为我们在禅坐的时候呢，就是把我们的心能够静下来，让自己的心比较平静一点。那其实专注在这个心上面，其实就可以让我们能够更专心、更专注。在我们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呢，都能够更事半功倍，发挥更大的力量。那另外我在大三暑假的时候呢，也参加了这个系上的海外教育计划，那当时呢，我是到那个日本的京都大学参与这个10天的这个交流。当时的话，我们是礼拜五去，然后6日是我们的自由行。到了1到5的话呢，就安排了一个非常密集的课程，从早上到接近傍晚的时候，非常的密集。过程当中，我们也会上一些他们的课程啊，还有参观他们的一些。气象单位，然后去参观他们的雷达站，那也可以学到他们所学的东西。然后再来下一个6日呢，也是我们最后，就是我们也是自由行的，最后礼拜天就跟他们有一个离别的一个餐会，然后最后就
就是坐飞机回去。那其实这个过程当中呢，你接触很多东西，所以我就把它称为充满人文跟科学的学术之旅。那这张照片的话，是我们当时上完课后跟那个其中一位老师所拍的合照。那其实有很多老师，那我们也拍了很多合照，只是我稍微只挑一张上来而已。那其实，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呢，他们所学的东西跟我们所学的东西其实大同小异，其实就是一样的。因为理论的东西、方程式的东西其实都是一模一样的，只是说在应用方面，因为像日本的话，他们是温带气候的国家，那我们台湾呢是热带气候国家，所以我们所研究的方向呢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对，所以我们在这次的活动当中，我们也可以体验到他们温带气候国家所去追求、所去研究的一些方面，也多认识一些东西，所以也还蛮有趣的。那另外我们当然充满人文嘛，就我们也到那个京都大学附近，就京都那边的一些名胜古迹去参观啊，然后还去游玩一番，所以这次的这个旅行，非常的充实，除了学到很多知识之外呢，也增广见闻，所以建议大家呢能够多参与这之类的活动。那另外我在大四的时候呢，因为当时这个就民间的这个气象公司、天气分的公司，当时他们在争这个雅虎一分钟报气象的主播。那当时我一看到这个讯息呢，我就觉得我一定要去，那所以我马上就去报名了。那所以我当时后来，他们也是选择六个人，那后来我也是其中一个，那时候我进到他们的公司去参与这个气象主播的实习。那这张照片的话，就是我当时在那个他们的摄影棚当中播报的一个所拍的照片。那虽然蛮有趣的，那我也觉得说能够朝自己的梦想前进，也是非常非常好的。那另外呢，因为我要延毕嘛，其实我延毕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下个学期就是我明年的上学期，我要把那个我的教育学程把它修完。那所以我修完之后呢，因为我的毕业学分其实都已经够了，我已经超修很多了，所以我就在明年上学期就可以毕业。那我预计下学期呢就能到那个高中去做一个学期那种长期的实习。那实习完之后呢，就能去考教师证，然后就可以往这个老师之路发展。那其实我已经到一些国中啦，或者一些高中，已经有去观课过，然后跟他们老师有做一些交流，然后老师也让我上去稍微教一两堂课这样子。所以其实，在教过程当中，也觉得效果好像也不错，觉得还蛮有成就感的，也蛮对这个老师的路也蛮有兴趣，蛮有热忱。那另外呢，我同时呢也有准备那个公职的考试，就准备一些普考啦、高考方面的考试，然后预计也能够到这个有机会能够到气象局啊，或这种政府单位去当一些公务人员。那其实我听我这样分享，就觉得我其实应该做不同方面的准备，就是开辟不同的道路。那我这样做呢，只是能够让自己的发展能够更多元。万一这条路被封闭了，不能走的话呢，我还有第二条路，还有第三条路可以走。那所以其实是方便自己的发展的。那除此之外呢，我也希望能够继续深造。那因为我明年的上学期能够修完这个教育学程，能够从台大毕业取得学士学位，下学期呢就能到这高中去实习。在实习过程当中呢，我同时也有准备那个研究所的考试，那如果考上的话呢，在下个学期呢，我就能无缝接轨，直接继续攻读这个研究所。所以其实我就是从以前就开始要计划我未来的那个目标。那其实继续念研究所的话，不只是为了未来的工作，然后获自己的薪水，那最重要的是，其实要努力充实自己，提升自己的价值。那虽然说这听起来像屁话，但是确实是如此的。那最后呢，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一路走来的一些收获还有感想，啊，对于大气科学的一些感觉。首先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学大气的好处。那学大气的话，大气科学的发展性非常非常好，尤其是最近这个
环境的气候变迁议题越来越被受到重视，那所以大气科学的发展呢是非常非常好，就我觉得下一个标题没有最好，只有更好。那除此之外呢，它一定是越来越重要的。那因为之前有个笑话，就是说当世界末的时候呢，最后死的人是谁？就是我们大气科学系的，或者是一些地球科学家这些人。那所以。其实到世界末的时候呢，就像是我们这些大气科学系或者研究地球科学这些人的一些同学会一样啊，哎，世界要末日了，最近过得好吗？然后说完就挂了，对吧？那不过我还是要分享一些我们大气科学系统会面临的一些问题。那不过我还简单四个字，利大于弊。首先是这个气象可预报的问题，有很多人都在骂说这个。气象预报怎么那么不准？但是其实我觉得，其实我要跟大家讲，气象预报其实能做到这样子，已经非常非常的准，而且呢，要去值得鼓励的。因为我们在气象在预报的时候呢，会遇到很多的问题。首先呢，因为我们大气科学当中很多的那个方程式，它是非线性的。先不用管这非线性是什么东西，我大概简单跟大家介绍，就是说。像是我们国中啊、高中学很多那种一元一次方程式，什么 s 加一等于二，就提出来 s 等于一，就有非常肯定、非常确定的解析的答案。但是如我们这些非线大气当中很多非线性的方程，它没有确定固定的解析解，那我们只能用一些数值方法去近似，得到一些近似的数值解。那这些结果呢，跟实际的结果有很一定有很一定有差异。虽然说差异可能很小，但是我们再把它丢到这个模式里面，去给它积分，去给它跑好几天之后呢，那随着你天数越长，那你的误差呢也会越来越放大，所以其实就具有这样的问题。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气象资料的一些品质也是很大的问题，所以林林总总呢会让我们这个气象预报有一个可预报度的这个议题。所以其实我们预报能够预报这样子，已经算是很不错，对，所以大家应该要值得鼓励的。那最后回归一句话，还是希望能够大家能够找到自己的兴趣，然后最后去选择自己的兴趣，然后去努力发展，并且提早去做人生的规划，然后提早开始准备，等到大四毕业之后再准备就来不及了。就最后送大家一句话：爬得越高。看得越远，那这句话呢，也呼应之前的那个第一句话，一开始的那句话，就是说我们爬越高，你看到越能够看得越远，能看到更精彩的一幕嘛。那也希望大家能够把握自己的青春时光，好好的多方的发展，多方的尝试，多 try，那不要让自己的人生留下遗憾。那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分享，那下次有机会呢，再见喽，拜拜。